像前几次聚会好像就被拍到提到脚踏车，看到新闻。哦，所以跟老婆去吃火锅，嗯嗯，现在跟他出去感觉要小心一点，他都一直被跟，就是服装羽绒要很整齐。他之前生日的时候，他有哽咽说，就是生命中不能没有你。那你有想要对他喊话吗？我生命中，就是我之前就觉得我的两位姐妹就很像我生命中的礼物，他们是我很好的老师，是我的明镜。嗯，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是彼此三人都有相互有这种感觉，就是都丰富了彼此的生命，然后觉得很珍贵，也非常珍惜彼此。我觉得他会有那样的情感流露，我觉得我很能理解，但我可能泪腺没有他发达，但是我觉得我们彼此的感觉应该都是一样的。那像 Selina 就是说她最近有一个小鲜肉对象，她有跟你们聊过这个吗？你们有没有思考过，就是她会说有小鲜肉的对象，我就觉得这对象应该就是没有一个谱她才会说出来。真的有谱的事情你觉得会说出来吗？所以大家一直追这个，就他是不是在模糊焦点？师姐要不要再开新一题？就是最近呢，大家因为那个泰晤格号，其实心情都不太好，那要不要开示大家一下？我想我不是这个时候，就是大家平常我只是开玩，大家开我的玩笑说我是师姐，但这个时候我就跟大家一样，就是心情一样，就是会受到影响。但我觉得就像我，希望大家，我觉得人间还是有很多的善意跟温暖，然后我觉得人性也是非常坚强有力量的，觉得在这个时候好的一面发出光辉，我觉得会很温暖。所以我就希望大家就是平静一点，然后清明一点的去看这些事情，然后多一点善意，然后我觉得很多人都辛苦了，很不容易，大家加油。那想要请问一下，那这样子就是泰晤格捐款，你会想要响应吗？我觉得就是善意有各种方式、各种形式的表现，然后当然捐款也很重要，也很棒。然后行动上的支持，或者是你就是所有的方方面面各种方式都可以表达自己的方式。我觉得只要是你有善意，然后想要对这件事情表达自己的支持，其实都很好。那现在就是有一些网红啊，就是艺人啊，然后就是有说哎要不要捐，或者是捐多捐少，你怎么看待这件事情？我对这个没有特别的看法。好，了解。那有收到类似的留言吗？就是可能没有。